么神。よし出発だ。冒険だ冒険。燃えろ。せえ。くらえ。看一下哦。我觉得他没有到神作，我自己觉得他就是普通，很普通。奥数也还好，奥数我觉得他的美术很厉害。单论他的美术，我愿堪称他为神作。单论美术的话，剧情的话，我觉得就是普遍普通，对，偏普通。你不能说它无聊，可是也没有到也没有到，就是它就是一般的在叙述，就是那个什么瓦罗兰大帝的那个什么，就是他就是单纯在叙述他们的故事而已。我没有觉得算是神作，可是也没有到不好看。它就是那种你看了会觉得揪心的影片，可是因为最近，我觉得你们会有比较大的反应，是因为你们就是爽番看太多了。来自深渊我也没有觉得他，来自深渊我也没有觉得他很胃痛啊。我觉得啦，我没有觉得他到胃痛，我就觉得哦，就是现实就是会发生这种事情。没有电狱骇客的那个什么，这是 Cyberpunk 的那个应该说 Cyberpunk 的动画，它这次 Netflix 上面做的这些，其实它比较像是在告诉你他们的生活环境是长什么样子。我觉得跟游戏本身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关系。为什么我的柱子会插成这样？为什么？可是我觉得电狱骇客有一个很重要的点是，它有告诉你现实生活中黑市长什么样子。因为其实我发现就是有蛮多人不知道，就是大家也知道近期才知道原来柬埔寨是会卖器官的，可是其实这件事已经很久了，这件事已经非常久了，所以我就会觉得，就你不用把现在的标准拉到这么高啦。老实讲，现在只要你有意愿去做的话，每一间动画公司都可以做出好的影音品质。但是故事脚本重不重要才是重点。